者陈立言综合报道。日本电影群包奖颁奖典礼日前在东京举行，24岁的人气男星菅田将晖平啊荒野多在影帝苍井优则以他不知道那些鸟的名字封影后，菅田将晖上台领奖时的含金量一准，开心嘟嘴卖萌，效果十足。菅田将晖以啊片接林勇夺宝之电影奖每日电影奖最佳男主角，同片的梁义准也凭该片抱回电影群报奖最佳男配角，两人领奖时在台上乐得嘟嘴合影，气氛欢乐。最佳女配角为田中丽奈，最佳男女新人为山田凉介、石桥静河。金奖名导石井裕也的《东京夜空最深蓝色》被选为本届十优电影之首。菅田将晖左梁义准右开心嘟嘴合影，反射自日本牙骨菅田将晖左梁义准右牙荒野夺下日本电影寻报的影帝及最佳男配角，反射自日本牙骨